我感觉是我的前面的差速器打掉了，听到没有？咕嘟咕嘟咕嘟。啊，哦。现在才下午4点钟，我们就出来了啊。因为上海炮我们上午进去跑的时候跑得挺好，但是下午的话就有一个声音，我们在中间找半天没找到，在赵武坑那里完了之后就一直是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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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，我不敢开，我们就早点出来了。出来之后第一时间来到了鹏鹏的修理厂，然后跟鹏鹏试完车，他说有可能是护板，但是护板我在沙漠里面我也怕他去看了，左边有间隙，我把它撬了，右边我没有注意，鹏鹏把我右边的护板往下一撬，我趴下去一看我就知道啊，原来是虚惊一场，护板的问题啊，护板往上顶，你看它已经顶到半轴了，所以说半轴在转的过程中就会呼呼呼呼啦呼啦的响啊，真是吓到我了。